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冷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小女孩天天害怕自己的脸会掉下来，结果有一天真的掉下来的故事。面具。不喜欢剧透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蓝蓝影院，后台回复面具，先睹为快。故事开始，一个小和尚半夜起床，他似乎是听到外面有动静，便紧张的出门查看。外面有一个戴着恶魔面具的人，手舞足蹈，似乎在进行一些特定的仪式。等到他终于停下来了，便开始把手伸向自己的面具，慢慢的，面具被一点点拿下。可当面具被完全拿下的那一刻，面具后面的人竟然也随之消失了。小和尚吓坏了，赶紧跑到房间里告诉老和尚。哪知道老和尚竟然丝毫不惊讶，还把手伸向了自己的脸。当老和尚把脸完全取下来的时候，老和尚也随之消失，而老和尚那张奇怪的脸就这样流传了下来。镜头一转，回到了现在，原来刚刚的一切都是庙里的和尚在给小朋友们讲故事。本以为小朋友们会因此下个不轻，可现在小朋友的承受能力显然已经比之前高上一大截，他们并不把这个当真，也并不感到害怕。但是刚出寺庙，其中的一个女孩小翠就捂着自己的脸说，完了，我的脸要掉下来了。就在大家吓得面面相觑时，小翠却笑了起来，哈哈，骗你们玩的。当天晚上，小美回到了家中，本来打算上床睡觉了，可此时却接到了好朋友小翠的电话，她又告诉小美说自己的面具真的要掉下来了。小美自然不信，还以为她又在恶作剧。不过第二天上学之后才知道，好友已经转学，还是老师在台上宣布的，这让小美感到很不安了。就算是恶作剧，怎么会让老师也帮忙撒谎呢？为了更加确定事情的真相，小美来到小翠家找人，不过喊了好几声，却仍旧没有人出来应答。就在她准备离开的时候，却在地上发现了小翠平时最喜欢的缎带。小美不仅害怕了起来，此后的好几天里，小美都活在惶恐中，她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并且自己的脸也出现了好几次咔嚓的声音。一天放学回家，小美察觉到有个黑衣人在跟踪自己，在小巷中逃窜时不小心摔了一跤，黑衣人过来扶她。小美一抬头，发现黑衣人的脸竟然和寺庙里那个和尚的脸一模一样。小美拔腿就跑。当天晚上，小美就被梦到自己被绑在了床上，那个黑衣人则拿着一个工具向她刺来，她不停地扔东西来表示自己的恐惧。爸爸妈妈看到后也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他们安抚好小美之后，在餐厅里喝上了咖啡，似乎是在等某个人的样子。终于门铃响了，走进来一个黑衣人，仔细一看，这不正好就是那个面具人吗？为什么爸爸妈妈和黑衣人一副很熟的样子？难道黑衣人的出现正在他们的意料之中？只见黑衣人来到小美的房间，掏出一把螺丝刀，他轻轻取下了小美的面具，里面的电路板赫然出现在大家面前。原来小美是个机器人。没过多久，黑衣人走了下来，他告诉小美的爸妈，只是面部的螺丝有些松动了，这才出现了咔嚓咔嚓的声音。而且他还把小美的身高也调高了一点，并删除了她这几天的记忆。随后他还感叹道，前几天那个小孩就这么幸运了，也是面部螺丝松动，在检查的时候又发现还有别的内部损坏，就返厂重做去了。他让小美的爸妈不用担心，小美的这种表现正是最新型机器人智能优异的体现。果然第二天，小美又高高兴兴的上学去了，而妈妈此时却和爸爸提出了要全家一起出去旅游的计划。爸爸听后很是奇怪，嘴里不断重复着要陪家人的指令，脑后却冒出了电火花。原来爸爸也是一个机器人，只不过是老型号的机器人。此时电视的新闻开始播报，主持人说近20年的人类出生率都为0，人类未来都不会有孩子出生。此时空气警报的声音也响了起来，妈妈不得不拿出防毒面具出门收拾衣服。外面的天空上滚滚浓烟，但孩子们还奔跑在上学的路上，他们都是机器人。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影片很有新意，开头用一个神秘故事引出，结尾又巧妙转到环境保护的问题上来，让人不得不深思。看来环境保护的任务确实迫在眉睫啊。好了，今天的推荐就到这里，想要观看本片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的公众号蓝蓝影院，后台回复面具即可观看。我是小冷，喜欢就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